吵完架干啥去了？我哄你爸去了呀。你说你爸真够犟的，说他几句还离家出走了。爹，季元，阴谋全是阴谋，你俩为了过2世界，骗我这样给你带孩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太过分了！你们去吃香了喝辣了？没有，在楼下邻居就告诉我了，也跟我了，你还不承认？不是我过2人世界咋了？我俩不带我俩，我说我吵得太激动了，忘了你们，你信吗？你信吗？这样吧，儿子，以后你娶了媳妇，我给你看孩子，让你俩出去吃，行吧？行，不行，哥哥，担心吃不到。哎呦我的妈！爸爸妈妈，爸，对，晚上都带你们俩去，行吧？